OpenTechCon 的参会者们，大家好，非常高兴能够在 OpenTechCon 的 Culture 这个 Track 下，和大家一起来聊一聊，开源和开放，两个可能不同名吧，但是同一个根源的精神主旨的内容，特别是从 Open 的一个视角上来看。如何能够去找到他们的共同的价值核心，以及去谈论最终的一个大众认同和落地啊，这是这一个演讲主题所最终希望能够去探讨的一个问题。那么想先简单的自我介绍一下啊，我是高峰，代表的是开放数据中国这样一个组织。那么，我们开放数据中国呢，实际上是一个比较小规模的，来讲叫社会企业吧，因为我们是以企业形式注册的，但实际上我们做的还是比较偏向于非盈利的一个机构。那么我们自2014年开始呢，在中国一直在做数据开放相关的一个工作，所以大家也可以从开放数据中国的名字上看得出来，这个是我们很核心在做的一项工作。那么在2021年开始呢，我们对自己的一个定位呢，做了一些重构，是做了一些反思。因为我们逐步认识到，对于一个逐渐高度数字化的一个未来，无论是数据也好，还是算法也好，或者说是元宇宙等等各类的科技，在一个数字未来下，如何让开放这个 open。作为这个时代的一种新的生活模式也好，或者工作的一种原则也好，它是作为一种治理的核心，一种价值的核心，要能够赢得监管者、治理者包括普通老百姓大家的一致的一个认同，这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在这样的一个使命下呢，我们主要在关注三类的问题一类呢是我们时间最久的，也就是数据开放说是数字要素的治理在它的一个流动上、它的使用上，如何去体现一种开放性特别是体现一种共治、共建的一种精神。那么第二个呢，也是我们近两年在关注的，在数字权利角度，无论是算法的透明又或者是数据的正义这都是我们在做的一些前沿的一些课。研究和一些相应的倡导，那么还有一块呢，是我们在针对数字经济本身的一个创新和它的这个责任那么在这上面如何去体现我们新一代的数字企业，特别是平台类企业他们在这个过程当中的一种责任性，责任性如何通过开放的原则去进行约束，这是我们在做的一系列的工作。那么聊回到我本人呢，我自己呢是计算机专业出身的，在2005年在北京理工大学毕业我的本科，我当时呢也是非常有幸能够在2008、2009年的时候这个实验室的同事们、老师们、大家一起在做这个相关的一些研究，那么当时有幸接触到了诺基亚的一款类似于智能手机的设备吧，当时叫1800，包括还有一个 N810。那这两款设备呢，当时我们都在做一些应用相关的一些内容。那其实这也是我最早接触到开源的项目，因为整套的操作系统当时是套架构于这个 Linux 之上的。Memo 的这样的一套系统，那它后来也是改名叫 Migo 其实也存活了蛮多年。那么当时也是因为在这套操作系统上做应用，那么后来也非常有幸能够在谷歌的 Summer of Code 上，正好 Memo 社区也在招募学生参加他们的一些开发，那么当时我也推出了一个项目，也是最早真正的参与到一个已经成一定规模的社区化的一个开源项目，
边人都有谷歌的这个非常丰厚的这个奖金税吧，和报酬吧，其实是非常开心在做这样一个开源工作。那09年之后呢，我大学毕业就去了英国的南普大学，做我的计算机博士。那实际上，当时正好也恰逢整个国际形势上，英国、美国纷纷开始提倡数据开放，特别是公共数据啊，作为一个纳税人之前采集的数据，那么它是不是有可能够除了用作政府的一些监管、政府自身的业务之外，可以给到企业也好、个人也好、记者也好啊等等，让他们能够基于这些数据去做更多的创新啊，做一些监管的报道啊，做一些数据的分析。那么，当时呢，因为南普顿大学我们计算机系的这个 Web 组，正好是由英国的这个 Web 的三驾马车吧，Tim Berners-Lee，之父，然后还有我们 Michael Shanberg，Wendy Ho 啊，三位教授领衔。那么他们正好也在帮助政府做数据开放，以及他们研究的大的方向来说是 Web 3.0的，现在我们讲的易网啊、支付等等这些内容。所以在当时呢，也真的是在这样的一个学术环境下，第一次知道有数据开放这样一个事儿，以及通过同组同事们非常高超的一些技术，能够利用政府的数据以及网络的一些技术，将这些数据变化成了一个个比较生动的 demo 那么就是通过这些 demo，我第一次了解到原来政府的数据这么好玩，能够让普通的老百姓吧，你能够看懂这些数据，以及真的是掌握自己身边的一些事情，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点。那么也是在这样的一个背景下，同时因为自己当时做一些研究，也是正好碰到了数据的一个瓶颈，也是非常顺其自然的，后来就了解到了有一个叫 Open Knowledge Foundation 的，它是英国的一个非营利机构，也是一直工作在 Open Knowledge 就是开放知识这样的一个长线上，当然它也是在开放数据这个工作上非常知名的一个国际机构。那么也是在他的引导下吧，当时正好是在2013年，作为 Open Knowledge Foundation，中国区的一个志愿者大使，是在微博啊，在一些社区的频道上去推广什么是数据开放，以及当时和很多的开源界的朋友啊、maker 啊，包括记者啊，大家都在不同的领域当中去讨论什么是 Open。那么当然在这个过程当中也去做了一些不同的一些工作啊，当中比如说早期的时候，当时也有些人去到微软开放技术一家公司去作为实习生，那么当时也去想办法在中国看看能不能落地，有 Open Foundation 做的这款叫 C 片的开源软件，它是用来做数据的开放的门户，包括数据的管理。所以当时有在和微软开放，我们一起来做 C10，把它移植到中国区的 Android 云上，包括和 OData 等等这些标准进行这个相应的这个串接。那么包括到去年，也是在木兰社区的这个框架下，我们通过中国和上海的华为开放研究院，我们一起做了一个开放数据的一个许可协议。这也是中国第一款在 AI 的这个前提下，会去讨论数据如何更好的开放或者共享流通的标准协议。那么这也是我们目前把它作为的一个正在执行过程的一个工作吧。也是希望更多的人能够意识到，数据的开放或者说这种开放性的流动，它其实本身对于 AI 也好，对于数据也好，都非常重要。那么上述的是我对于我自己的一些简单的open 的这历史经验的回顾，其实也是方面希望能够和观众朋友们一些相应的这个共鸣
在看能让那个人去找一份合格的工作。那么同时也是给大家铺垫一些简单的背景。在开源之外，其实我们还有很多的不同的 open 的这种运动啊，或者说是 open 的这种形态的内容。那实际上呢，我也在互联网上有找到这样一张图，想象是一把瑞士军刀，其实也比较形象，大家会看到就是，在 open source 之外啊，我们会有很多不同形态的 open 的内容，像刚刚提到的 open knowledge，然后有这边的 open 的这种 access、open government、open hardware，这些都是 open 的不同的形态。那实际上在国外的角度上来讲，我们可能会有更多的找到一些比较具象化的一些项目，会让大家看到 open 的这种形态的多样化。实际上大家也比较熟悉的，比如说 Wikipedia 作为 open knowledge 的一种成果物吧，它是作为一个共创的一个新的词海词典，对吧？那又或者是 open education。大家可能有的时候也会，访问像 Mozilla 的一些这个网校等等啊，会看到它上面有一些，大家共创的教学所用的材料，被应用在互联网上，让大家都能去学习。当然，更广泛的是这些 Open Education 的内容如何再反哺到正规的学校的这个教学体系当中去，这也是 Open Education 这个运动在不断提倡的。又或者正好，如果观众正好是来自学术界，那我相信对于 Open Access 呢更是不会陌生的啊。那么可能这两年非常火，一直在讨论的是，相应的这些 journal 也好，相应的期刊，包括出版商，他们如何能够更好的推动Open Access，或者说出版商它本身的这个 paywall 是不是一种合理的一个一个事物吧，对吧？就是在一个新的时代下，我们对于 knowledge，对于这种知识的访问、获取、传播，我们究竟是不是有一些新的一种范式应该诞生起来？这个我想可能是更多本质上，open 的这个词，它所真正在探讨的这个内容。那么，再像我们 upcom，或者说是我们国内目前在开源领域当中，大家更熟悉的是对于源代码它本身的一种访问，以及基建于源代码的一种访问传播之上，开源商业也好，社区的这种发展也好，基于他们如何在延展出更多的开放协作的精神。那么实际上我们也会看到，像在国内的话，实际上是这样。翻过来看吧，我觉得最接近于open 多样化的具象化的案例吧，其实是也正好是在12到18年左右吧，那会儿其实是最活跃的时候，就是我们的 maker 的运动。像图上这边大家会看到新车间就是应该讲熟悉 maker 运动的，大家都非常熟悉这个厂牌。包括像右侧的这一块 engineer 的这个板子。包括其他基于 Android 或者说基于 Raspberry 等等啊，其他的这些开源硬件，其实他们是真正能够让 Maker 运动席卷起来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因素，成都这一个对于关键的一个资源的一个提供，实际上来自于这种开源硬件的可能性。那么又比如说像我工作的这个数据开放，实际上2012年到现在，其实政府是在不断的去建设这样的开放数据的平台。我们看到有这样的，资源的释放吧，或者说是类似于政府网站的建设一样，它会有这种硬性的需要去建设这样的内容。它也在中国有过了快要10多年的这样的历史。但是我们可能目前还会反过来反思的是，在中国的数据开放可能它本身的这种文化的沉淀，或者说这种真正融合了像我们开源社区一样，开源代码的角度上讲，代码我不只是一种释放，可能是我基于这种代码是希望它能够构架起新的创造、新的流通。那数据目前可能更多的停留在的只是单纯的代码释放还没有达到真正开源社区的这种社区化，
它的这种再创作吧，实际上这块还是比较弱。那么反过来讲的话，其实我想在今天的这会场分享，更多的是希望让熟悉开源的伙伴们能够了解什么是更为广泛的 open，或者说是更为广泛的开放。因为在这个过程当中，实际上，也是在今年年初，参与墨兰社区的一些工作过程当中，正好当时这个庄表伟老师也提到了，对于开源或者说更广泛的开放吧，在中国我们是怎么认知它，以及我们的认知和西方的社会是不是有那么或者说开放究竟目的是什么？它到底是一种机缘的访问，还是说是一种工作的模式，是一种开放协作的模式等等？那实际上当时我有给表伟老师有看我们 Converge Foundation，当时负责做的这个叫 Open Definition。那 Open Definition 它其实是基于了这个开源的一些原则然后特别针对于知识，特别针对于数据所草拟的，就对于 open 这个词专门的一套定义。那这个当中其实我 highlight 了两点，但是实际上有可能漏掉了一点，是任何人这三个词也就是对于任何一个个体，其实我们都希望的是开放带来的是一种自由化。这种自由化，既是对于这个知识，或者说是对于这事物资源它本身的这种获取访问，但是更主要的其实是在它后两点，它修改和分享。因为这其实就在我们开源当中也一样，我们对于它的一个代码的获取，其实只是最低最初级的东西。我们希望更多的是做的是，我对它的 fork，我对它去进行不同的这个修改。能够基于同一个协议，我对它进行百花的一个情况，最终我们能有更多不同的一个 branch 诞生。那么在这个当中，实际上我们大家在开源社区习惯的这种 license 上，我们都会有基本的一些限定，这种限定，比如说 attribution 署名的这种限定，或者说是非商业的这个限定等等。那这上面我们当然也会有很多的开放与否，或者说是不是遵循最原始的原教旨的一些free 的free software 的原则，但是在我们这么开放的一个角度上来讲，可能更多的强调的是它这种是由 minimum 的这种限定，使得它这种自由度是达到最高的一个保护。那么这是开放。那实际上开源和开放，就像我这边写，比如说它是一种同宗同源的一个内容，但是在中国的角度上来讲，可能因为某种程度的我们的这个互联网的环境吧，我们大多数人可能很少有去接触到除了开源之外其他的那种开放的事物，因为我没有 Wikipedia，所以我们很多时候对于这种知识的共建其实是比较陌生的。又或者像在我最早回国的时候，最头疼的是，没有这个 Google Docs，或者说是没有其他的一些协作性文档，就是很难去和很多同事去做一些线上的协作不像现在我们大家有飞书啊、钉钉啊、石墨啊等等，这一些其实都是在现在我们有那个线上的这些文档，我们才有可能去做的一个事情是开放的协作那其实这种 infrastructure 这种技术心态的缺失，或者说这些案例的缺失，其实对于中国的去理解这种开放文化，其实是叫负面的影响。那在今天的这个讨论上，我其实更多是希望，来看看我们开源社区的一些经验、一些成功，如何能够走出这个圈子，让更多人去知道其他的开放，以及让更多的开放性的这种原则沉淀在中国的这种经济发展或者说这种社会发展当中去。那么，说到开放的价值的核心这个其实我从一个开源的一个社区角度，作为一个案例看的话，我个人的一个理解，它可能是三点，就是共治，就是我们首先是
开源是为了能够去，达到一个 community，把这种 community 的治理，无论是我们从一个issue 的一个角度，大家去找 bug 找到技术的支持，这可能都甚至于是有技术支持，它不再是停留于一个产品端和客户端之间的这种支持，而是更多的会去讨论的是 peer 和 peer 之间，而是我用户和用户之间的这种支持，这实际上是一种社区的共治所希望去达到的内容。那除此之外的话，我们其实刚刚也提到，fork 实际上是开源非常重要的，就是我一种自由化的再创作，以及一种创作之后的再传播，其实是 fork 所带来共建的一个非常主要的一个。那最终其实我们无论共治还是共建，最终的这种成果，我作为一个 software，我作为一个 data，我作为一个 knowledge 的一个 piece。我最终实际上是能够去让更多的广泛的人去受益的，所以最终的是受益共益，而这种共益既驾于自由之上，所以在这个上面其实是，我们认为 open 的核心的价值啊，来源于这一些关键的要素和因素。对于开放的这种理解吧，或者说 open 的这种理解上，正好我也是看到了一篇 paper，他在 paper 上对于 open 的一个拆解啊，做了更为细致的一个细分。所以大家会看到图上的话，在最左侧是 open source，就是它对于资源物的这种开放，实际上更为关键的，它是去移除掉这种访问的限制。访问的限制，那么实际上，数据啊，open data，这是自然是在这个类别之下。那其实刚刚也提到，我单纯的对于代码本身的一种释放，我不在代码之上去叠加上其他的这种代码的共创，那我可能也就只是停留在一个 resource 的 open 上。那另外一种是对于 process 的 open。那这其实核心来讲，也就是一种参与式、协作式的过程，而这种过程它相对的实现就是我们所谓的叫封闭式的过程，而这种封闭式过程，闭门造车也好，内部创新也好，其实都是一种 closed process，而 open process 实际上也就是能够让它一使得原本不在这个流程过程内的人，他能够参与进来。他的目的是带入他们的能力也好，想法也好，实际上它本身是一个重创的一个过程。但是更主要的是，实际上它的这种 participatory，它这种协作，它也同时意味着一种更多的参与和监视。这种监视就是你比如说对于质量的一种管控，你比如说从一个共治的社区的一个共治的一个角度。我能够有这个 voting power 在我这个开源的项目的一个投票权，或者说一个决策权，我能够去决定这个创新的未来的方向，我这个 software 将来的一个 feature 的一个方向，那这些其实本身是对于这个 process 这个过程的一个态度，而其实这两者的一个叠加，它最终实际上实现的。我们讲，它对于一些，更为抽象的词吧，那个 business、education、science、government，它对于他们最终的一种影响，实际上带来的是，一个比较这个西方化的"民主"这个词。但是我更多的理解的是，它其实带入的是如何把这种协作性、这种自由性能够带入到。有更广泛的生态文化当中去，这是 Open 最终它的价值的一个效用或者效果，这是最理想的一个情况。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实际上真正要去谈论开放的一个目的，就是在不同的开放的这种文化和这种运动当中，实际上是很不一样的。以我们所做的开放数据为例的，其实，在这个电脑前或者手机前的这个观众，其实也可以去想一想，在目前的一个环境下，数据其实还是作为一个比较稀缺的资源。我
往往我们其实从一个数据的一个用户视角上来讲，我们更多的是类似于一个吃不饱饭的穷人啊。我们最低限度的需求就是我能不能吃饱啊，我能不能至少让我吃上这口饭。至于这口饭，他要不要付钱啊？还是别人施舍给我的？还是放在那儿的这个公共的一口余粮，其实对我来讲，在这个时候我是没有挑剔，因为我的需求层次是非常低的，因为我这时候最根本的是解决生存。所以对于数据的访问也是一样，就是当整体的一个当前的环境还是数据作为一种稀缺物，作为一个被严格控制流动的一个资源的时候。我们的一个需求角度上来讲，其实是非常低的。我只要能访问，我只要能获取，那其实已经某种程度上解决我90%的需求。至于这些数据，它能不能通过 open，我加入共治，我是有更多的人来参与这个数据的治理，来能够提升数据的质量，能够去确保数据的可信，能够让大家一起去。把一个关乎于公共利益的数据集，由多方共同的治理维护，最终让大家可以去使用。像这一些所描述的场景，其实在一个数据的一个访问的逻辑下，特别从一个用户的视角上，这个的需求其实都是远远超出了当下人们会有的一个需求层次。那么这也就决定了，当我们去谈论 open data 的时候，其实我们往往，有一点过于超前了人们当前的需求，就是你远远超过了人们当前的需要，所以大家都其实很难去在这样的一个过程中理解我为什么要 open。那如果我们把这样同样的一个需求的一个分析，我们把它移植到比如说我们开源的这个，我们就会发现，我们现在已经远远的是超过了说，我不满足于你这个代码是不是只是给我能够去访问啊，或让我阅读到这个代码，我更多的是希望这个代码能够让我真正的拿到手，我再能够去基于它写出更好的代码，或者说是我能够基于它去创造出我所要的 feature。这实际上是我们从一个软件的一个视角上，我去看到用户的需求，它其实已经达到了这样的一个层次，它去需求到协作化、透明化、包容性的这种参与，那这些要素是 Open 所带来的核心价值，而这些价值又匹配上了用户端的需求，所以呢，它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它就使得这样的一个 Open 能够真正的落地下来。能够让人们接纳以及正向的运转起来，而这个呢，其实也就是，从一个开源之外的其他的 open 的这种，讲行动吧，或者说计划吧，是当前我认为在中国去谈论一个大 open 的一个落地的话，其实会碰到的是一个最大的一个挑战，也就在这里。但是呢，我又觉得。为什么会去思考啊？Open 它怎么去落地在中国，以及为什么现在在像我们 Apache 在其他的一些开源的会议上，我们从开放社会中国的角度，会希望去提出这样的一些问题，主要的一个原因是因为在"十四五"当中加入了开源，这也是我们看到"十四五"加入开源之后，整个的社会经济。政治经济，其实都会对于开源的企业文化，包括一些这个相应的产品，都投入了大量的这资源啊，以及相应的一个注意力啊，曝光，是媒体资源啊。那么其实呢，我们认为在当下，通过开源社区的顺风的这种发展啊，以及我们刚刚聊到开源本身它所已经带来的，或者说已经铸就的一些
底层性的技术逻辑和这个文化逻辑。所谓的技术逻辑，我们强调，我们通过开源，在中国我们已经有了很多的infrastructure 啊，类似于 GitHub，我们有这个好几家不同的这个地址托管平代码托管平台，我们也已经有了类似于 Google Doc 一样的这各类的这个文档的在线协作平台。同时呢，也因为有了这些内容，目前也看到，除了开源界之外，在开源的范围之外，在至少在技术公司吧，我们会看到大量的非技术人员也逐步在熟悉所谓什么叫开放的协作，包括了像在近两年的这些灾难的这个自然灾害的一些救援当中，大家也都看到了在线的这种在线协作如何让普通人能够参与进来。那么我们觉得这些其实是通过开源社区，它本身很纯粹的这种 open source 的 software 的角度，逐步的把 open 一个大的一个文化内容，或者说它的一种社会影响，逐步输出出来，到了圈外。那么同时呢，我们也看到，就是说从中国的一个本土治理上来讲，我们的政府一直在提倡的是说会多元结构的治理，这是未来的一个政府治理或者说社会治理的大趋势。从一个世界的一个结构上来看，你会看到班级的一个治理的权力结构已经不会再存在，它正在逐步的变化到一个多级权力结构，而这种多级的权力结构也就不需要 open 所蕴含的这种参与性、开放性。在这个当中，同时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回到了我一开始提到，我们为什么从一个自我的定身定位角度上来讲，去反思，我们的一个定位啊，从开放数据到了一个开放数字位，因为这当中其实我们会看到，无论是 AI 也好，算法系统也好，或者说是现在比较火热，我们在谈论的元宇宙、Web 三等等，在这个当中啊，其实本身的这个技术形态的未来，需要构造是一个更为透明的、更为可信的、更为多人治理的这样的一种环境，才能够使得这个未来的这个数字治理啊，它是能够去达到这样的一个共益的效果。那在这一点上，我们会认为，当下去讨论 open 开放这个字，或者说开放这个文化。如何落地在中国，实际上有它最好的一个契机的一个状态。但是呢，在这个上面呢，必然面临的是一系列的挑战。就像我刚刚提到，我们也缺失很多内容。相较于西方的一些本身的政治环境也好，文化环境也好，技术环境也好，我们会缺失一些内容。但我们的一个可能性，恰恰就是在于我们在像开源的社区当中。如何能够去把开源逐步的这种文化精神过渡到了去谈论开放？因为在这个上面，我们说是不是可以把开源这个词就等同于开放一直去说呢？我个人的一个理解是，其实它还是比较别扭的，因为从一个国际语言的一个体系上来，我们最终还是要把它划归为是个统一的语言体系，就是 open source 还是 open source。Open 的其他的内容，Open Web、Open AI、Open Data 这一些内容，它是真正大家在讨论大的一个 Open。所以从这个角度上，我认为一个语言体系的一个回归，它可能本身是我们开源社区可以去思考的一个点。第二个呢，是从我们开源角度上来讲，开源社区本身拱卫的这样的一个技术文化。它所创造的这种基础，它可以变为我们其他的，无论是 open hardware、open data、open education 等等其他的这种开放模式的，它就更为增长的一个开始点。同时，我认为很重要一点是，我们的开源的同时，其实也应该更多的跨界到不同的
开放的社区当中。比如说，我们非常欢迎更多的开源的朋友，大家一起工作在开放数据的问题。我们其实也会看到，就是我刚刚早前提到的，像 CPN，它本来就是一个开源的软件，解决的是 open data 的问题。所以，在这些开放之间横向的协作，实际上也是我们认为，可以基于开源现有成熟的在中国的社群和文化，让它能够更好的去辐射到开放的整个的一个光谱之上。那么，最终呢，我觉得还是一个文化塑造的一个问题，以及过程重塑的问题啊。因为在这个过程中，我无论是我们自己作为一个开源开放的参与者，还是我们希望去说服吧，或者教育的，圈外人啊，我们都一定要注意的一点是，open 的价值它其实永远不在尾端，不在于说我最终出现的是这个 software，我最终出现的是 Wikipedia，我最终出现的是这个一个发布出来的数据。那这一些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说条条大路通罗马。但是每一条通向罗马的路，它有它不同的价值和它不同的故事。开放的故事，它的亮点、它的色彩，都在它的这个过程中，而不在于它最后的这个尾端数据。所以这一点上，我认为是我们开源社区，更多的开放性的社区，开放工作上吧，大家应该达成一个共识，以及能够在未来去找到更多的交集，从而使得大家能够更好的去把 open 和开放做好，在中国，特别是在一个数字化、高度数字化的中国运行起来的未来。那么我想说的呢，也就这么多。可能还有很多东西是在思考的过程当中，也是在反省的过程当中。也欢迎大家呢关注我们的公众号，也欢迎大家通过邮件和我们取得联系。我们也希望能够和更多的开源的社区，包括关注更广泛开放的朋友们，有更多的一个交流，以及对于像开放对于定义以及它在中国的文化传播的一系列问题的，我们会希望有更多的交流和讨论。也再次感谢 UpGCon 啊，能够提供这样的一个平台，能让我们分享自己的一些思考，谢谢各位。